老爷，叶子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。嗯，你看，它转过来。太可爱了哎！像卷麻花一样，好搞笑哎！在四川，元宵节都要吃黑白汤圆，这种汤圆皮厚肉多，肥嫩多汁。今天我吃了十个，你吃了吗？卡哇伊伊，皮的哇，这个明天要给担心妈妈了哟。卡哇伊伊，皮的哇，这个明天要给担心。请注意倒车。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